彰化县文化局即日起至7月4日止，在文化局一楼大厅办理彰化县101年儿童暨青少年诗画创作比赛得奖作品巡回展，28日办理颁奖典礼，由文化局代理局长陈云勇主持，邀请诗作评审康源及画作评审何瑞清与会。那我们看到很多这些小朋友得奖的这些小朋友，他不管是诗作或者是画作的一个内容都非常的一个精彩。那我们也请三位优胜者在现场来朗读他的一个诗作，来得到大家的一个肯定。那有一些诗作的内容也都非常的有趣。那我们这个活动是已经办理了14年了。那我们大概一般都会分两个阶段，第一个我们先做一个诗作的这个征集这个比赛，那诗作的优选的出来的时候，那我们在第二阶段画作，就是针对诗作的这个内容诗作的这个内容，那用画画把它呈现出来，那很多小朋友的一个不管是诗作画作都表现的非常的一个亮丽。那我们也欢迎大家在利用这个暑假的这个时间到文化局来走一走，那也可以欣赏他们这一些的一个作品。那我想创作就是有两个重要的关键，第一就是它的内涵，第二就是形式。那内涵我想从生活出发就是说我们要培养学生在生活里面去寻找创作的题材。那第二，形式是一种表现的技巧。那表现技巧在我们的诗的创作比赛中，它总是用到的赋比性，就是说，它可能用直接把它书写的，或者是说用比喻象征的然后来写出他内心的那种感受。那么学生他们都掌握了这个意象。意象在诗里来讲是相当重要的所以我们不要看它是童诗比方说他写的东西是童诗，但是缺少童趣这种东西是不好的，所以幽默方面也是童诗的一个重要的东西。我因为上高中之后，我进了吉他社，然后去学吉他，然后也从中得到很多东西，很多感受这样子，然后所以我就以吉他为题目来创作这首诗。我的诗叫做感冒，那时候我很痛苦，非常的难过，在那种心情之下我写下了这首诗，没想到能够得奖，真的很高兴，谢谢老师的指导，就很开心可以拿到第一名。然后我的创作灵感就是来自说在算数学的时候忽然神游，就因为功课上面有一条线像长这样，那香蕉线呢就是这样远道而来，然后在这里相遇相似，可是又各自分道扬镳。然后它就很还有香蕉线，它就很像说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有缘千里来相会，就是香蕉线。文化局代理局长陈云勇表示，本次巡回展出各组优胜及佳作得奖画作共42件，全是同学们的巧思创作。这些得奖同学在课业余暇能创作出优秀的新诗和独特画风的作品，让民众在观赏时能融入画中有诗、诗中有画的意境和含韵，欢迎民众踊跃参观。公益频道张华运彰化采访报道。